老师只能往架子上坐，别地方坐不开。老师啊，老师啊，姥姥和姥爷喜欢谁？四哥，兄弟们，四哥太为难了，太为难我四哥了，兄弟们。啊、哦，四哥太难了，兄弟们，啊、哦，太尴尬了。嗯、哦，四哥还是比较喜欢我的，兄弟们，我四哥比较喜欢我。啊、哦，由于22号链接有什么优惠？22号链接看一下子啊，22号链接，咱家22号链接没有优惠啊，直接就是39.9块一瓶啊，猫喝的羊奶粉。专门给猫喝的羊奶粉啊，39.9一瓶，一瓶400克，啊，一瓶400克大桶的，兄弟们啊，里边有勺，兄弟们，勺啥的都有，知道吗？打完猫一勺，不然的话直接给猫喂就可以啊，猫喝的。如果不吃狗粮怎么办？铁子，如果你实在是没有办法的话，我告诉你一个好办法，就是你先饿着它，知道吗？啊。因为狗狗啊永远都不可能营养膏猫咪可以吃，因为狗狗啊永远都不可能把自己饿坏了，知道吗？啊，它饿到一定程度之后吧，它肯定会吃，知道吗？没有别的好办法，铁子，就跟咱自己养孩子一样，俺家孩子有时候也挑食，兄弟们，就是俺家孩子都挑食，你说怎么办？孩子肯定不能饿，兄弟们知道吗？那孩子肯定就惯着呗。那狗狗的话，兄弟们啊，你要想惯着的话，你也不让它吃狗粮以后。但是你如果为他好的话，你只能饿着他，只能多多少少饿一饿，兄弟们。啊，我感觉老师有点烦你了，媳妇。媳妇，你亲老师一口，你亲老师一口，老师让你亲不？我操！我四哥谁都烦呢。兄弟们，我四哥谁都烦呢，啊？那烦他老头啊，烦他老头啊。欢迎大家伙来到咱家直播间，兄弟们啊，欢迎大家伙，不许动他们啊！大家伙想买咱家磨牙棒的，兄弟们啊，你们家里肯定吃过咱家这个磨牙棒，兄弟们，咱这个磨牙棒呢，原先是39.9买一送一，现在是36.9买一送一，兄弟们啊。右下角、左下角这个磨牙棒36.9买一送一，啊，咱们抢零食，兄弟们，啊，你们想看看老大是不是？想看老大怎么选是不是，兄弟们？我把老大放出来，把老四关起来，行不行？老大绝对不带选我的，我跟你讲。